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湾的诈骗集团喊股到什么程度咧？竟然来成立着派遣团队，把车手送到日本来骗日本人。因为台湾人到日本免签证，所以诈骗集团就包吃包带，招募台湾籍的车手到日本，假做检警来骗老人。不法的所得是高达日元2亿。即届有10个人被逮捕。 其中5个伫台湾的干部，妨用诈欺罪来起诉，4个人收押禁见。啊，伫日本的车手，其中1个已经被判刑3年8个月。远景提区票野青冲入去，嫌犯佫想要抵抗，也无挡袂过遮济警力，双手互人扣掉，压制在地。 手机甲电脑拢总有，原来这是用来诈骗的犯罪工具。姓陈的主嫌就这个车手做这个托梦，做台湾车手派遣站的办公室，将车手送去日本骗日本人。日本的警方得到情报，调这个金流伫旅馆内底抓到5个嫌犯，一个看护照才知讲主嫌是台湾人，报请台湾的警方协助侦办。调查出伊是天道明同心会成员，有修派前科，利用台湾到日本有免签的优惠，在地个人伫联络，遥控5个车手到当地包吃包带，1摆1、2个月，用假检警话术骗老大人，佮将这个钱洗回台湾，会使摕1%，超过30人受害，不法金流有2亿。 日本的一个高龄者，因为目前大概都是有领这个他们的国民年金，然后退休者，然后在家里大概都是一个人。那加上日本的民众，尤其是老一辈都蛮守法的，所以对于假检警的手法都深信不疑。 嫌犯伫台湾找车手，不要讲日语嘛无要紧，佫要求被害人将这个口做提款卡放伫门口。这摆集团总共有10个人，伫台湾的5个干部以诈欺组织犯罪起诉，4人收押禁见。另外，伫日本姓杨的车手已经伫日本被判刑3年8个月。这个案件拍歹日本网友对台湾的好印象，诈骗的车手去日本更加拍歹台日友好的关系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